到底印尼能否成功的五连冠呢，还是由马来西亚队呢能够继十年之后呢再度拿走这个汤姆士杯呢，就要看看这场第三单打赛事。那其实呢，为什么今天的马来西亚队他们要派上罗斯林？因为其实呢，在对上一次的交手呢，罗斯林就曾经击败过叶辰旺。所以今天这个马来西亚队排这样的名单是有他的目的的。对。来看见的就是罗斯林。那其实这一次呢，他的弟弟十九岁的哈菲兹呢，也为马来西亚队呢在半决赛那场比赛打出相当漂亮的一战。对，所以这个兄弟是否能够在这一次这个夺杯的这个成为大功臣？对对对。那最终呢，还是要看看呢罗斯林能否呢再度通过呢这一场的第三单打赛事呢压倒叶辰旺。为马来西亚队呢拿走这汤杯。那么这场比赛不只是比谁的这一个技战术，那么还要比谁的这个心理。对，其实目前两个人所肩负这种担子，我们不用去讲，想象到也是，就是说应该是非常的这个艰巨。所以谁能够尽早的能够化解这个压力，能够尽早的投入这个比赛当中，谁呢就有获胜的这个机会。我们来看看呢叶辰旺他的小档案。那今年呢已经是快30岁，那身高呢是1.70米，右手持拍。那目前呢世界排名28位。那至于罗斯林方面呢，那今年快27岁，身高1.75米，右手持拍。那目前世界排名30位。好，今天的这一场比赛的裁判是来自丹麦。那相信呢，其实对这一场比赛，如果说呢是压力紧张的，不单是两位球员，那教练团还有他们的啦啦队成员都是非常紧张。紧张就是说你心里有一个偏向的，一定就会紧张。就像如果你就像普通的你来欣赏的话，他就不会去紧张。对。那我刚才呢提到说呢，为什么今天的派上罗斯林，就因为呢他们其实在对上的一场的赛事同样交过手。不过呢在这个2000年这个大奖赛总决赛 B 组的小组赛事同呢，当时候呢叶辰旺他曾经也赢过罗斯林，那一场比赛呢是通过4局的比赛同呢获得了胜利。也就是说双方的交手互有这个胜负，所以今天这场比赛可以说是势均力敌。那补充一下呢，刚才的那个资料呢是有点错误，那看见那 graphics 呢那个是刚才写的是罗斯林是输，是叶辰旺赢的，其实呢应该是罗斯林赢的。对，那所以为什么呢，我们刚才提到说马来西亚要派上罗斯林，这个罗斯林。对，那两位球员也在做他们的最后准备。不，其实呢叶辰旺他自己个人也表示说呢，他不喜欢打气氛的比赛，他到现在还是不太适应气氛的比赛。他为什么不喜欢打气氛？也许是他不适应这个气氛的这个制度，因为可能就太快了。对，因为他以前他其实他就是说在打15分的时候，他可以决定就是说我什么时候要用快，什么时候要慢。可是如果打气氛的话，我相信就是说他没有时间去打慢，因为慢的话这个丢了2分以后那个情形就不一样了。对，你看到他在7分这个赛制里头呢所进行的比赛还没有赢过一场，所以他才会觉得这个7分对他不有没有没有利。对，如果要赢过2场，他说不定就不是这样讲了。罗斯林，那其实呢他打汤杯的赛事呢也是相当有经验。罗斯林呢是属于一个手中反攻的一个球员，那么今天看看他会在这个气氛当中，那么是否能够守得住这个叶辰旺的这个攻击。那
的画面来看见呢，印尼队向教练朴树凤，我们刚才还看见在中间位置的就是罗斯林的弟弟哈菲兹。相信呢，哈菲斯往后也会成为马来西亚队的重心球员。对对对。刚才看见叶成旺，他也是通过在头顶一板的吐技，把发球权给夺了回来。那这一球呢是杀了一板的中路。0-1。刚才这个罗斯林在回放的时候，这个球的质量是太差了，我们看一下慢镜头，上网回放太高，可能被这个叶成旺在往前及时的跟上的一个扑球。那对上一次双方的交战呢，我们刚才看见了在这个去年大奖赛总决赛，那当时候的双方是打了四局，来看看今天呢会不会也是在四局的比赛里头结束。那要看就是双方在这个比赛当中的这个发挥情况如何。那么目前第一局刚开局呢，双方还是在这个你来我往之中，那么还很难讲说谁能够在这个比赛当中有一个大的这个优势。对，罗斯林的发球1-1。刚才这球呢，叶廷旺一个判断的失误，球刚好是落在他头顶区的位置。再看看这球呢，他本来是可以接的，对，最终还是让开。虽然我们看到这个罗斯林这个挑球是挑的这个挺到位的，不过呢，叶廷旺这个后场的这个起跳的突击，那么落点还是来得非常的这个刁钻。叶成旺他也是现任的世界冠军，那在2001年，也就是呢15分最后一个大奖赛事里头呢，他是夺取了冠军。所以就像你讲，他改了这个15分制度以后，他就还没有拿过重大比赛的这个锦标。对，这个球还是第一次看见，他是故意做一个假动作。马上呢这一球也是用力过道底线出界。哇，这个球好像是压线。再来看看罗斯林，那也是来一板的起跳进攻，这杀球，看看球的弱点，对，刚好。2-3。双方互有攻守，再来看看刚才这杀球呢，是让叶成旺非常顽强的给回挡了过去，那最终呢，让叶成旺也是头顶一板的突击，反而是攻破了他的防守。对。那么今天这个罗斯林在这个比赛到现在为止，这个往前的这个挡网的几个